你这吃个饭你是干啥？你吧唧吧唧吧唧的，你是嘴里边说满了了？你还是抓你个米一样，还抓第一炮了？干啥呀？吃个饭跟万马奔腾似的，你这声音都能响彻云霄，这样运动的，知不知道那个市区为什么哎写着禁止鸣笛啊？知道吗？那火车能过，你都不能坐那儿吃饭，真的服了你了。慢点吃，小声吃。有人。你是个什么玩意？你别吃了，滚！快放小窗。